台中乌日有一间土地公庙，因为土地被征收，爱来搬耍。这个庙方唔是拆掉重建，是请来着大吊车，甲规间庙直接吊起来，再到新地点。历史性的一刻。土地公庙要搬耍位，唔是出动怪手拆倒顶起，是请来大吊车把握好，直接用吊的。土地公庙规间被吊起来，上下面还阁有看到水泥。 吊悬起来，慢慢啊放伫大卡车顶面，这个画面真像卡通电影，天外奇迹。电影内面是把真侪气球飞起来，现实中这座土地公庙是被吊车吊起来再走，开到400公尺外空地啊。你吊起来，山到新厝，搬到树林300外栋的家当老树的边啊，大约时间1个月，几座庙的建筑完美无缺点。 阮这个起的时阵的年限吼，嘛起甲真坚固，啊嘛无真久尔，嘛才有18年尔，吼啊，过来这个经费吼，因为这个调的经费甲要登起的吼，登起阮有请人来估个上盖无爱开200万以上，啊你若用来清刷的吼，大概伫这个60万至80万，就会当来清刷完成。 这座土地公庙伫清朝时阵就有啊，20当前因为要开路搬一届，后来佫拄着土地征收搬第2届，而且是用吊车直接吊，互附近的居民拢大开眼界。